点的摩卡咖啡。什么的？这个是我的早餐，然后这个是他们的大早餐，很多东西的那种。嗯，真是很苦的那个叶子。除了这个叶子很苦不能单吃之外，其他还是蛮好吃的。今天发现原来澳洲有四家，这里也是维多利亚女王市场的，就是室内几乎都是 cheese 和肉，对，还有一些橄榄，我超讨厌吃橄榄的，除非是那种干的那种，但是我讨厌吃披萨还有烧不味的橄榄。面包，这里很多看起来很厉害的那种餐厅、咖啡厅。我们现在在墨尔本中央商场，这边就是很多逛的，就对了，都是逛的东西。但是我比较兴奋的是，我们等一下会去一个那个皇家。我把这个这页啊从书上撕下来。我等一下要去皇家拱廊，这里是他们的皇家拱廊。很多很可爱的店。现在我们要进去布洛克拱廊，这个 Dr. Seuss 的画廊。这就是之前一个那个动画片，查克·艾弗隆和泰勒·斯佩的那个，忘记叫什么，一个在讲环境保育的。你看，这看起来多么的厉害！天哪，这家要排队的咖啡店、咖啡厅。应该像下午茶店吧，感觉好像很厉害。圣保罗座堂，圣保罗教堂。澳洲人有时候会简称麦当劳叫做 Mecca， 所以他干脆招牌就写了这个。然后旁边有很多这个马。可以搭着观光，这里就是他们的涂鸦街，这里是他们的涂鸦街，就是两边都有很多人家的涂鸦，然后在这边有一家咖啡厅。巷子里面也都是有很多涂鸦，这个没错了，对吧？早上经过的时候是没什么人，现在变得超多人了。他们都是用喷的、他们这样现场就是现场还在画。这里是一个历史悠久的车站，它是火车就是车站。
市公园，也很漂亮。这应该是维多利亚州的州立的展览馆。这边比较像是那种，也是那种比较现代的展览馆，好像比较不是那种古代的美术馆之类的，是充满了脚踏车的意思。安迪过河就是那个湖普峰，这个安迪过河，这又是超级无敌多脚踏车的那个模型。现在上来二楼，有点密集恐惧症。这个都是那个大玻璃珠、小玻璃珠组成的一个路，但是看着有点害怕。亚洲区展览，另外一边还有欧洲区展览那样子。毕卡索，终于知道，其他的我都不知道。它里面就是他们的两个展要钱，所以就没有进去看，就看了一些他们原本就有展的东西，也还不错，有很多有名的画在里面，就是有名的人的画，不是有名的画，有名的画家的画在里面，也蛮多可以看的。现在这里这一整条全部都是这个海边的餐厅，就是有非常非常多的餐厅，还有酒吧，就是晚上可以喝酒，这是这种很有特色。圣科的海滩附近呢，你可以来这条街上吃东西。一个是披萨，一个是他说是只带意大利面，然后他说不要吃鸡蛋。没有特别的非常好吃，但是还不错，就是不会说让你吃到很腻这样子。接着这个啥？它那个番茄是一整片在上面。我觉得它披萨没有很烫，没有很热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等意大利面一起上，所以有点没有很热。但是我喜欢这种薄薄脆脆的披萨。我们现在在圣科达海滩，然后这里著名的呢就是有一个游乐园，然后旁边这个海滩就是太阳下山的时候会有企鹅游上岸，但我们不知道是哪一个岸，有可能是这个岸，有可能是别的岸，但等一下太阳下山之后呢，看人越多的地方应该就是那个地方了。明明就是海边，但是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有游泳池。然后这里就是一大片沙滩。这里就是我们要走去看企鹅的这条桥，走出去就是我们渐渐的往那边走，所以大家都是要看企鹅回家。我们现在在等企鹅回来，然后他们网络上是说企鹅夏天比较多，但冬天也有的就没那么多。然后虽然现在是应该算秋天，但是今天天气还蛮热的，所以希望会看到有。但是我真的很怀疑，这么黑，真的看到企鹅回家吗？路灯也就只有那几盏，不知道，等等看吧。Penguins come up and over the edge, just stay where you're standing until they make their... Thanks everyone. Oh, yeah.